小妹妹，你的钱掉了。哎，大哥，这不是我的钱，奇奇怪怪的呢。哎，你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随便拿别人水啊？对不起，小妹妹，我的鞋有点脏，要不咱俩加个联系方式，我把钱转给你。好，我们边走边加吧。哎，小妹妹，你爸爸出差了，让我来接你回家。你是谁呀？我又不认识你。我这里有你爸爸给我发的消息，你看。哇，他们三个是一伙的，这个小姑娘有危险。喂，110吗？小姑娘，赶紧上车，我送你回家，外面很危险的。谢谢。哎，美女，我是百货公司的推销员，哎，这些就送给你了。那谢谢啦。警察已经把这里包围了，你还有你的同伴跑不了了。是不是发脾气了呀？管他呢，来吃水果。谢谢老公。干什么呢？做个饭叮铃咣啷的，还让不让看电视了？我不小心把碗弄地上了。什么不小心啊？我看你就是诚心的。嫂子，你不会看我们两个来蹭饭了你不高兴了吧？你心眼不会这么小吧？不至于吧，这里是我哥家。哪有啊，我是真不小心的。我看你也不敢。妈，你们等一下，马上就可以吃饭了，马上就好。你们还吃什么吃啊？哎，大哥，你回来了。哥什么哥？我不是你大哥，也没有你这样的弟弟。你发什么脾气啊？你疯了？妈，今天要不是我亲眼撞见，我都不知道你们是这样欺负我老婆的。谁欺负你老婆了？做儿媳妇的做点家务怎么了？妈，你是怎么忍心让刚生完孩子的媳妇做饭给你吃的？还有你们，好意思天天来我家蹭饭？大哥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哪个女人不生孩子的？我老婆昨天也怀孕了。你老婆怀孕了，回你家好好伺候去，别在我家作威作福。那能一样吗？莹莹怀的可是双胞胎。你告诉我有什么不一样？她是你儿媳妇，我老婆就不是你儿媳妇吗？大哥，你说这话我就不爱听了。嫂子那和我能比吗？我可是城里人，金枝玉叶的，嫂子是从农村里来的，能嫁到我们家呀是她的福气。就是，你给我闭嘴。你眼里还有我这个大哥和大嫂吗？你把农村和城市分得那么清楚，你忘了最重要的东西。什么东西？你的良心，你的根。你不要忘了，我们也是从农村出来的，你们两个整天游手好闲，好吃懒做，还有你作为弟媳有什么资格在我家指手画脚？大哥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这是要赶我们走吗？妈，你帮我说句话。你想造反了是吧？妈，你今天说什么都没有用，你们赶紧滚回你们自己家去，我这里不欢迎你。大哥，我以后都不要你做大哥了。老婆，我走。哎，这下好了，你把你弟弟赶走了。行，我也走。没人拦着你。你，妈，你听我说，瑶瑶自从嫁到我们家，哪里亏待过我们呢？她每天早上一大早起来，洗衣服、做饭、带孩子，所有家务都是她做。等到晚上1点多，我们都睡觉了，她的工作才算完成。妈，难道这些你都看不见吗？妈，您别生气了，以后我会好好操持这个家的，有什么不懂的也请您多多指教我，只要您开开心心健健康康的就是我们最大的幸福。瑶瑶，都是妈不好，儿子以后不会再让你在中间为难了，我会好好对瑶瑶的。瑶瑶，妈以后争取做一个好婆婆好奶奶。不是欠你10000块钱吗？一大早就跑来要，你是穷疯了吧？以后姐妹没得做了。妈，不要紧，你给我把地上钱捡起来，
我妈的钱是借给你的，我们不是来乞讨的。少废话，连爱捡不捡？这个手机先拿来抵债，除非你把地上的钱给我捡起来。手机还给我，不然我对你不客气了。你想干嘛？你还想动手啊？女儿，把手机给我。我这不是没钱吗？有钱我早还你了。没钱？没钱你还在城里买这么大的别野？没钱你还开上百万的车？你就没钱还我们是吧？老婆，一大早的怎么这么吵啊？哎，姐来了。妹夫，这一大早的就来打扰你们，对不起了，我们这就走。哎，等一下，老婆，这怎么回事啊？是这样的，我五年前向我姐借了10000块钱，今天一大早她就带着女儿来要钱，真晦气。你还好意思说你？妹夫，我们家的情况你也知道，瑶瑶她爸走得早，我们母女俩相依为命，我们也没有什么经济来源，就靠我种了点地维持生活。这次要不是因为瑶瑶考上大学，我也不会来给你们要。老婆，你跟姐借了10000块钱，为什么不跟我说啊？再说了，瑶瑶考上大学，你不帮她也就算了，难道这个钱不应该还给他们吗？哎呀，老公，我不就欠他10000块钱吗？又不是很多，这才五年没还，都跑到家里来了。够了，姐、瑶瑶，你们等我一下。姐，瑶瑶考上大学是好事，怡英不懂事，你别往心里去。这50000块钱是给瑶瑶做学费的，你拿着。老公，你干嘛？你松开，你拿着吧，不够了再跟我说。这，姐，你就别客气了。当初我们困难的时候，是你帮助了我们，现在我们条件好了，也该回报你了，你拿着吧。行，妹夫，这钱呢，就只当我借你的，等瑶瑶大学毕业了，参加工作了，有了钱，我再还给你。世面，脸皮真厚。你够了，你可不要忘了，当初你上大学的时候，师姐辛辛苦苦，一天打了3份工供你上的大学。咱们喝水不能忘了挖井的人啊，做人得讲良心。你自己好好想想吧。姐，瑶瑶，我送你们回家。你过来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这就是你媳妇干的好事儿。怎么了，妈？洗个衣服，把我的挑出来，你们的在那儿，打着灯笼都难找的好媳妇儿。还有，来，你跟我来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这又怎么了？明知道我不吃辣椒，还买这么一大堆，这不是成心气我吗？妈，您不爱吃可以自己做，我又没拦着你。你，我大老远的过来伺候你月子，你就是这么报答我的？伺候？您怕是连照顾都算不上吧？妈，妈，又怎么了？您能不能扶我上个厕所啊？事儿真多，好像谁没生过孩子一样。啊，真矫情！我当年生孩子的时候，我还下地干活呢。哎呀，你别挡着我，我在看电视。你这是摆弄什么呢？啊，这不是天凉了吗？我怕冷，我妈特意给我买的暖暖贴。亲家买的呀？我看看。这个暖暖贴很好的，它每一个都是这样独立包装的，秋冬天哪里冷就可以贴哪里，用一贴拆一贴就可以了，大人小孩都是可以贴的。嗯，贴上去之后暖暖的。我也试试。嗯，还挺舒服的。贵不贵呀？不贵，现在买40贴还送10贴呢。你是正坐着月子呢，用不着，我先替你收起来。在您说我是不是一个好儿媳之前，您是不是应该扪心自问一下，自己是不是一个好婆婆？人们常说母慈子孝，母慈子孝，母不慈哪来的孝？谢谢你曾有心的骗过我，明知是谎言却不忍戳破。妈，你怎么来了？妈来了，快进来坐。没事的，瑶瑶，我就不坐了。这是家里自己种的水果，我给你们带了点。一会儿呀，我得去医院。去医院干什么？是你爸，老毛病又犯了，现在在医院住着。我手里的钱
都给你爸买药了，我实在没有钱交住院费了，所以来你们这里借点。这个事情大哥小妹知道吗？哎，别提了，你大哥又不管钱，你小妹家困难，所以我过来看看你能不能借给妈点儿。哎，哪有你这样当妈的，一大早上班来借钱，这多不吉利啊。不借就不借吧，你们把这些水果留下，这都是自己家种的。自己种了又怎么样，我在超市里面买的比这好多了，你没看小秋的生气了吗？那我把水果给你放这儿。不用不用，你带回去吧。哎，妈怎么走了？老婆啊，你这是？咱爸住院了，咱妈大老远过来的，你就让他这么空着手回去啦？刚才我以为你生气了嘛。再说了，咱们也是够偏心的，你说我们爸生病只管我们家借钱，为什么大哥小妹不拿钱？妈偏心，妈就差没把心拿出来给你看了，还愣着干嘛呀，走啊。妈等一下。瑶瑶，你还有什么事吗？妈，你怎么走那么着急呀？我刚才是替我拿钱去了，爸住院了，我们作为子女的怎么可能坐视不管啊？这些钱你拿着，不够了再跟我们说。还有，您一到冬天就手脚冰凉，还怕冷，这是我给你准备的暖暖贴，您拿着。暖暖贴，这个怎么用啊？妈，这个暖暖贴，它每一片都是这样独立包装的，我们用一贴拆一贴就可以了。秋冬天哪里冷就可以贴哪里，大人小孩都能贴，贴上去以后暖暖的。你又给我乱花钱，这么好，挺贵的吧？不贵的，现在拍40贴还送10贴，您要是用完了我再给您买。老公，自己笑自己得，他们怎么做是他们的事儿，只要父母身体健康，我们做子女的就算倾家荡产也在所不辞呀。走，我们一起去看吧。坠入深渊，沾满泥土的脸。哎哥，你快看，那不是嫂子吗？你不是说她去三亚了吗？她怎么在这里呀？喂，老公。老婆，你在哪呢？啊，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，我跟闺蜜在三亚旅游呢。怎么了？没事，那你玩得开心点啊。啊，那没事，我挂了啊。好。哥，他明明在撒谎，他是不是，哎哎。好啊，今天我要看看到底是谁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妈，今天是中秋节，您看我给您买了您最爱吃的月饼。瑶瑶，是妈对不住你，拖累你了。妈，您说什么呢，我是您女儿，这些都是我该做的，您饿了吧，我去给您做饭。好。好啊，居然瞒着我把你妈接到城里来了，你给我等着。妈，你看我给你买了。妈。妈。哎，帅哥，你有没有看到一个这么高腿脚不太方便的老人啊？没有没有。妈妈，哎大哥。没有啊。妈。我要是把你弄丢了该怎么办呀？喂，老公。你在哪呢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，我在三亚呢。都这个时候了你还在骗我，现在立刻马上给我回来。啊、哦、好。妈，里面坐。哎。妈坐。哎。来吃个雪梨。妈，你的手怎么这么凉啊，现在降温了。来，我这里有暖身贴，你赶紧贴上。
哎呀，这贴上去真暖和耶。妈，这个暖身贴每一个都是独立包装，用一个擦一个，哪里冷贴哪里，大人小孩都能用。这挺好的，现在是秋冬季节，马上就要变冷了，人人都能用得上，这贵不贵呀？不贵的，现在买40贴再送10贴，你放心用，用完了我再给你买。好。妈，妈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才知道她是你妈。老公，我……你什么你啊？妈都多大岁数了，你怎么放心她一个人在外面？她腿脚还不方便，如果出点什么事，你说该怎么办？老公，妈的身体越来越不好了，我想把她接到城里来，我一直没敢告诉你，是怕……怕什么怕？妈把你从小拉扯大，容易吗？她吃了多少苦，你知道吗？她如果连自己女儿家都不能来，那还有什么意义？你还骗我说去旅游了，结果自己偷偷把妈接过来，还让她一个人在外面住，你这不是寒了妈的心吗？老公，对不起，我知道错了。老婆，从我跟你结婚那天起，我就能接受你的一切，你的妈就是我的妈，咱们家也是妈的家，咱们是一家人，你记住了吗？妈，这以后你别走了，就住这里，我和瑶瑶一起照顾你。好。你轻轻地走过了，在风雨花丛中。焦总，这顿饭吃的还不错吧？还可以。二位，不好意思，刚才的钱呢，算错了，能不能麻烦你们再结一下？啊？哎，结什么结啊？刚才不是结过了吗？是这样的，女士，你手上这瓶酒，我刚才忘算了。忘了算？忘了算是你的问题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这个酒啊，我还不要了呢。这张卡是我在你们店里充值的10万块钱招待费，把它给我退了。行了行了，算了吧。哎呀，周总，这怎么能算了呢？快去！啊，这不姬总吗？什么事儿啊，让您生这么大的气？你问他吧。王姐，怎么回事啊？刚才我少算一瓶酒，我就是想追出来，让他们重新结一下。姬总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，今天这个事情让您过得很不愉快，对不起。行了行了，这酒钱我出了。周总，这钱怎么能您出呢？我告诉你啊，今天这个酒钱我肯定不会结的，赶紧把那10万块钱招待费退给我。哎呀，算了，我出。周总，这件事怎么能算了呢？快点！二位不要吵了，这样，这瓶酒就当我送给您了。这还差不多。今天实在是给您添麻烦了，不好意思啊。我算你懂事啊。周总，我们走。王姐，你怎么回事啊？那一瓶酒几千块钱呢，你怎么会犯这种错误啊？对不起经理，今天前台太忙了，我没注意到。诶，周总，我去接个电话啊。好。我们都在用力的活着。以后注意你家里的情况，我也清楚，那瓶酒钱我来出吧。不用经理，这是我的责任，就应该我负责。行了，你先去忙吧，就这么定了。谢谢经理。也曾倔强脆弱，经理依然执着。来，酒钱。老板，这个钱不能让您来出。让你拿着你就拿着，谁都不容易。再说了，你不拿这个钱，我下回怎么来呀？拿着。那实在是太谢谢你了。没什么事，我就先走了，好好干。周总，今天真是个好兆头啊，白得这么好一瓶酒，相信我们的合作一定会很顺利的。先生先生，这些东西是您二位刚才落在餐厅的吧？哎，周总，这不是今天咱们谈的合作吗？小伙子，辛苦你跑一趟了，这些东西就送给你用了。先生，不行的，这个太贵重了，我不能要的。这是我们公司的新品艾草足浴包，俗话说寒从脚起，我们这款艾草足浴包里面有艾草、老姜等多种草本植物，它适合手脚冰凉、爱吃生冷、不爱运动的人，而且啊，它是免蒸煮的，直接用热水就可以泡了。像这样四大包，一共120小包，只要14.9块，这些啊，你就拿着用吧。四大包，一共120小包，只要14.9块，这么划算呢？还不止呢，现在下单组合装，
再加这样一个折叠按摩泡脚桶，它是加厚的材质，底部有按摩颗粒，泡脚的时候可以按摩足底，泡完脚还可以折叠收纳，不占空间。现在下单四大包，里面一共120小包，再加这样一个折叠按摩泡脚桶组合装，只要33.8块。来，这些送给你。那太谢谢你了，我就先去忙了。周总，这个产品我真的是太满意了，我们现在就回公司把合同签了。我还有点事，我先回自己公司了。哎，周总，咱们刚才吃饭的时候不是聊得好好的吗？这是为什么呀？你觉得呢？我觉得，哦，周总，你不会是因为这件小事吧？对，没错，对你来说可能是一件小事，可对服务员来说是一件大事。勿以善小而不为，勿以恶小而为之。如果一个人他心胸狭隘，斤斤计较，把所有的过错都归咎于别人身上，这样的人就算给他全世界他也不会满足。你会跟这样的人合作吗？我告诉你，一个不懂得尊重别人的人也不会得到别人的尊重，更不值得别人的信任。你的格局啊，也就这么一瓶酒了。哎妈，您这是要去哪儿啊？瑶瑶，我要回老家住几天。您回哪个家呀？这不就是您的家吗？我不就说你几句吗？你至于这样吗？每次跟你说做饭不要放那么咸，你就是不听，每顿做这么咸，我们家狗吃了都摇头。我就是，不是我故意为难你，你是不是叛逆期啊？我说了你就是听不进去。像我上次买一套1000多的西装，说了不能水洗，你非要水洗，坏了吧？哎呀，行了，妈也不是故意的。妈，您也别生气，您看我给你买了什么。瑶瑶，这什么呀？这个是艾草足浴包，俗话说寒从脚起，这款艾草足浴包它里面有艾草、老姜等多种草本植物，特别适合那些手脚冰凉、爱吃生冷还不爱运动的人。它是免蒸煮的，用热水泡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贵不贵呀？不贵的，像这样四大包里面有120小包才14.9块。我给您买的是组合装，还带一个折叠按摩足浴桶，它是加厚的材质，底部带这种按摩颗粒，泡脚的时候还可以按摩足底，用完之后直接这样折叠起来还不占空间，这种组合装更划算，您用吧，用完之后我再给您买。好，泡什么泡啊，能把记性泡好啊？妈也不是故意的呀。哦，他吃我的住我的还不能教育他两句啦？我要是不说他，他下回还这样，你叫不敢。哎哎，妈妈，阿祖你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跟妈那样说话？怎么，我哪句话说错了吗？你没错，是咱妈错了，咱妈就不该一个人含辛茹苦的把你养大。你觉得妈做的饭不可口，那也喂养了你的前半生。小的时候父母总对我们说，等你长大了我就解放了，等你上大学了我就解放了，等你结婚了我就解放了。可是事实呢，他们到底什么时候才能解放啊？白天我们在外面工作，妈一个人在家既要做家务又得帮我们带孩子，她是为了什么？她难道不是为了减轻我们的负担吗？俗话说得好，父母恩情大过于天，我们不能把父母对我们的好当做理所应当啊。老婆，我刚才说话的语气是重了一点，我错了。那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去把妈接回来。那又是无药过春分，就是外婆桥。老婆啊，你最喜欢吃的清蒸鱼，来多吃点。你别只给我加呀，给妈也加点。哎呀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妈不喜欢吃鱼哟，妈喜欢吃鱼头跟鱼尾，待会咱们给她留点鱼头鱼尾就行了。对，妈不喜欢吃鱼肉，妈只喜欢吃鱼头和鱼尾。妈妈吃石榴。妈妈不爱吃石榴，彤彤吃。
对了妈，现在天凉了，我给您买了这个足浴包。足浴包？这怎么用啊？妈，这个是艾草足浴包，俗话说寒从脚起。这款足浴包啊，它里面有艾草、老姜等多种草本植物，特别适合那些手脚冰凉、爱吃生冷还不爱运动的人。而且它是免蒸煮的，直接用开水泡就可以了。这么好用，贵不贵呀？不贵的，这么四大包，里面一共120小包，只要14.9块。我给您买的是组合装，还带一个这样的折叠按摩泡脚桶，它是加厚的材质，底部带有按摩颗粒，泡脚的时候还可以按摩足底，用完之后啊，直接这样折叠起来还不占空间，这种组合装更划算，您就放心用吧，用完之后我再给您买。好，先吃饭吧。妈，我也喜欢吃鱼头和鱼尾，这个呀就留给我吃吧。老婆，妈喜欢吃什么的留给她就是了，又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再说了，我认识你这么久，你喜欢吃什么我都知道，你什么时候爱上鱼头跟鱼尾了？从我也当上母亲的那一刻开始，你知道吗？妈妈撒过最多的谎就是我不爱吃，你吃吧。自从我当上妈妈的那一天开始，我也习惯性的跟孩子说这不爱吃那不爱吃，其实就是为了把最好的留给自己的孩子。俗话说得好，为人母方知父母恩呐。来，妈，您吃鱼肉啊。妈，我回来了。雨欣，你回来了？是啊，刚下班回来。妈，妈。老公，你别找了。老婆啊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妈呀，被我妈赶到养老院去了。什么？被你们赶养老院去了？对呀，你妈一个农村人，一身的土包子味儿，怎么能配跟我住在一个屋檐下？你们太过分了。站住，我警告你，你今天要是敢把你妈接回来，我们就离婚。行，离就离，像你这种不孝顺的女人不要也罢。你女婿，你可要想明白了，像我女儿长得这么漂亮，身材这么哇塞，追她的男人呢、啊、从男厕所排到了女厕所，你要是为你那农村的妈给我女儿离婚，你可别后悔。对，你女儿是长得很漂亮，身材也很哇塞，是我喜欢的类型，但是如果在你女儿跟我妈之间做选择，我肯定选我妈，她是生我养我的人，你们为什么把她送养老院？经我同意了吗？是你说的，你负责赚钱养家，我负责貌美如花，我每天忙我这张脸都忙不过来了，我哪有时间照顾她呀？就是，我承认我说过这个话，但是你们也不能把我妈送去养老院，不管不顾。我不管，你妈身上一股味道，我受不了。就是，那是你亲妈，又不是我闺女的亲妈，凭什么让我闺女照顾她呀？丈母娘，你说这是人话吗？你自己也70老80了，如果你的子女把你送养老院，你作何感想？还有你坐月子的时候，我妈为你端屎端尿，一日三餐的伺候着，你现在这样对她，你还有没有良心？哎，女婿，我女儿可是生在你家那种，你妈伺候她，她不应该吗？应该。人与人之间的尊重是相互的，丈母娘，你在我家住的时候，我妈还给你洗衣服做饭，这也是应该的吗？许佳音，你别给我整这些没用的，叫你妈干点活怎么啦？以前她身体好的时候还有点用，现在她生活的不能自理了，不就是个累赘吗？我把她送到养老院去，必有人照顾她，还可以减轻我们的负担，这样一举两得的事情你应该谢谢我，怎么反倒还怪起我来了？放屁，养老院里面全是孤寡老人，我妈她有儿子，有儿子。你好什么好？陪你走完一生的是我女儿，不是你妈。我呸，还一生，连我妈都容不下的人，怎么陪我过完这一生？你们知道这个世界上最贵的房子是什么吗？是妈妈的肚子。我妈为我10月怀胎，忍受剖腹之痛，把我带到这个世界，含辛茹苦把我养大。现在她儿子有出息了，住上大房子了，却没有她的容身之所。你知道我妈现在想什么吗？她养了30年的儿子，还不如一条狗。
狗还知道对他不离不弃，更何况他儿子。少跟我讲这些大道理，我今天就问你一句，你是要我还是要你妈？你董事长，原来你在家呀，现在天越来越冷了，爱洗脚的人越来越多了，这是咱们公司的新品足浴包，您看一下给定个价。俗话说寒从脚起，这款足浴包里面有艾草、老姜等草本植物，特别适合手脚冰凉、爱吃生冷还不爱运动的人。它的用法也很简单，免蒸煮的，直接开水泡一下就可以用了。嗯，这样吧，四大包一共120小包，就定价14块9。啊，四大包一共120小包才14块9？您确定定这个价？还不够，拍组合套装再带一个折叠按摩足浴桶，它是加厚的材质，底部有按摩颗粒，泡脚的同时可以做足底按摩，用完以后折叠一下不占空间，方便收纳，这样四大包加一个盘只要33块8，你去安排吧。那还是组合套装划算呀。好，我这就去安排。老公。哎，别叫我老公，我现在告诉你，我选我妈。明天早上5点钟民政局见。你个农村的，你个乡下的，别以为你家的儿子你就高枕无忧的，我早晚得给你找活了，你躲，你还躲。媳妇，我来接你了。儿子啊。妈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我跟你说过不让你娶这农村媳妇，你偏不听，他打我。我没有。你个农村人，错了你也不承认。儿子，你要给我做主啊。妈，你别闹了，农村人怎么了？我自己的老婆我了解。老婆，亲朋好友都到齐了，咱们赶紧走吧。站住，今天你要赶紧得结婚，你就别惹我这个妈。妈，我跟瑶瑶从谈恋爱开始你就各种反对，不就是因为瑶瑶是农村的吗？农村人怎么了？瑶瑶要文凭有文凭，要能力有能力，农村人怎么了？我就是不允许咱们家的户口本上出现一个农村户口，咱们城里人就是比他金贵。再说了，你还是大公司经理了，他是个村姑，怎么能配得上你？哎呀妈，这过日子不就是看人品吗？只要他对我好，孝敬父母，会过日子，这不就行了吗？我不管，今天你必须在他和我之间做一个选择。董事长，董事长，原来你在结婚呐、啊！这天气越来越冷了，洗脚的人越来越多，这是咱们公司的新品足浴包，急需您定个价。好的，我已经提前测试过了。俗话说寒从脚起，这款艾草足浴包它里面有艾草、老姜等多种草本植物，特别适合那些手脚冰凉、爱吃生冷还不爱运动的人，而且它是免蒸煮的，直接拿开水泡一下就可以了。这样吧，我们就定价四大包一共120小包14块9。啊，四大包一共120小包只要14块9，您确定定这个价？确定了，还不够，现在拍组合套装还带一个折叠按摩足浴桶，它是加厚的材质，底部带有按摩颗粒，泡脚的时候还可以按摩足底，泡完脚之后折叠起来还不占空间，现在一个桶再加四大包足浴包只要33块8，你去安排吧。那还是组合套装更划算吧。好的，我现在去安排。哟，还是个董事长呢，有什么了不起的呀？妈，你知不知道我这个总经理也只是瑶瑶公司的总经理啊。老公，你别这么说，这是咱俩共同的事业。妈，往上数三代谁不是农村的？农村人朴实能干，农村人踏实善良，他们很多优点的。你看现在我们城市的建设，餐桌上的美食，哪一样能离开农村人呢？你能不能别这么狭隘？婚礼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走不走随你。老婆，我们走吧。